太可怕了。新疆暴力恐怖案件不是孤立的，也不是个案，不仅仅是独狼式的袭击，不是。特别挑战的是他们在暗处。他们主要招募的对象是，大部分都是青年群体。أخر زمان شرب ده بيسبق الماما 我这个案件不大的，这个不用提究。我是当年一刀背后一刀的两面人。首先把我们内部的两面人，我们先铲除。我要把这些误入歧途的这些孩子，我要把他们拉回来。他牵挂的孩子已经找到了。我们付出的代价太大。它真是一个没有硝烟的战场。小院一直老爷子在打理，你看这种的西红柿呀、辣子啊，老人是很热爱生活的。对，老人很热爱生活。他每天在院子里的时间很长吗？对，每天早晨一早就下来了，打理他的小院。反正一进到这院子，就想起来老人吧。从5月22号那天早晨出去以后，怎么又回来？就是面目全非。你像我们朝夕相处的，我都没认出来。Pour Adil, officier de police, le souvenir des victimes est à chaque fois douloureux. Cet incident ne cesse de le torturer. 消防车、救护车、特警呀，但是很多人在地上躺着，两辆那个 SUV 正在冒烟。咱们这个公园北街这个早市啊，那个地方一个菜新鲜，价格也实惠。当时我专门问了主犯，他说嘛，就是他们之前多次踩点，他们想的死的越多，他们认为自己进天堂。2个越野车已经爆炸了，有10个尸体，我们确定是这是犯罪嫌疑人。你看这个现场当时处置的情况，死了39人，伤了90多人，当时是很危险的，还有个2次爆炸的可能性都有。当时我去之后，我就感觉到这个案件是一个暴力恐怖组织或者是团伙，不仅仅是独狼式的袭击，不是，因为他那个爆炸装置可能多嘛，他这不是1个人、2个人做出来的东西。乌鲁木齐实施完以后，他们准备在和田、皮山再次搞此地这些案件。它的原料是从哪里获取的呢？他们从这个网上购买这个果木三件呀，其他的这些原料配置的。他们在那个网络上，在境外的这个网络上给学的。还找到别的证据吗？有，他的那个手机啊，他通过那个聊天工具，他们跟境外的联系，下载保控视频。妻子也是从和田拿来的，作案前把妻子挂到这个车顶上。他要表明什么呢？他表明他们伸展了嘛，他就是这么一个在自杀式的搞的破坏活动。想的最多的是什么？但都是人啊，这些暴恐分子，哎，我也不知道他们当时咋想的。他们家里头就没有父母呀、儿女呀，怎么这么狠呢？从恐怖袭击发生到这个主要犯罪嫌疑人归案，差不多就是6、7小时。审讯以后，就把案件整个情况搞清楚，以阿布里斯为首的一个暴力恐怖团伙制造了这起案件。当天他特别给他讲国家的政策、国家的法律，
他根本就听不进去。是我从这个宗教的角度给他讲解，他就坐着看着我。当时有人像你们这样详细给我讲解什么叫伊斯兰教，《古兰经》里面到底讲的是什么，我不可能参与这个恐怖袭击案件。他们也是个受害者，为什么呢？他们中了这个三国势力的毒，指挥的他一个都没自杀。他培养到那个基础以后，你指挥他，你让他就像你像敢死队一样的。侦破的价值就是防止着后面像王二这样子残忍的案件发生。Kadir Mehmet est un vétéran hautement respecté du Bureau de la sécurité publique d'Urumqi. Il a résolu de nombreuses affaires. Il a conclu que les attaques étaient le fait d'un réseau à échelle régionale. 我们可以看出，新疆它这发生那些多的这种暴力恐怖案件，不是这个孤立的，它还有统一的指挥、统一的策划，而且它有目的性的。 Des années d'enquête ont permis à Kadir Mehmet d'avoir une vue d'ensemble. Il dit que les terroristes travaillent dans l'ombre, en formant un vaste réseau. Son travail consiste à les débusquer. L'extrémisme ruine des vies. Les jeunes se sont radicalisés de diverses manières. 第一次听的时候，印象不是那么的深，只能让母亲满意了才能进天堂，说这之类的话。然后后面慢慢的就开始讲圣战训教进天堂，太可怕了。小的时候嘛，他是特别爱学习，在学校也是第一名。它里面所讲的，还要女人乖乖的坐在家里面。然后我想的，我还要继续上下去的话，我更不是要往反的方向走吗？不如我放弃，我不上了，我就坚决不上。特别生气，这个极端思想把他整害了。我当时也挺向往，就是别的国家的，我也想过那样子去迁徙到别的国家参加圣战役。En 2012, Almira Mouter a été reconnue coupable de plusieurs crimes, dont celui d'apologie du djihad et de l'extrémisme sur Internet. Elle a été condamnée à une peine de 10 ans. 他认为自己非常懂，他非常愿意为这个就是所谓的圣战去贡献自己的青春。当时我认为我自己做的都是对的，那不算犯法。我的后果会怎么样？我是想过这个，但是我想的，我现在的目的就是进行圣战，我要把这个进行到底。进监狱以后，还是脱离不了那些思想，然后又一次选择犯罪。En 2018, Almira a été condamnée pour complot de meurtre et d'incendie dans la prison. Sa peine a été prolongée jusqu'en 2035. Certains individus radicalisés sont des cas très difficiles. Abdul Tursun Toti purge une peine de 9 ans pour incitation au terrorisme et d'autres crimes. 你现在依然没有觉得自己触犯了法律或做了错事，是吗？ мен hech qanday jinoyat o'tkazmadim. qilgan ishimdan eng xursandman, sharaf deb his qilaman. 为了真主，你可以去杀人。 Eligo birisi o kuffar olsun. Allah buyursa, üzümün oğlunu boğuzlaşqa buyursa, üzümün oğlunu boğuzlab taşlayman. 你现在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 Albatta meningmi arzuyum Allah buyurgan ishni qilib jannatga kirish arzuyum bor, cho'ng arzuyum bu mening. 天堂是什么样子的？ Jannat kengirligi osmon zamindan kengir keladigan eng go'zal bo'lgan bog'chalar, 72 dona eng go'zal hurlar bilan to'shqizilgan, inson ko'zi bilan ko'rib boqmagan, qalbiga kechikib boqmagan, quloqda anglab boqmagan tatliq nozini bilan to'shqizilgan, inson o'ylagandan ortiq hassilab berilgan katta ne'matlar bilan to'shqizilgan o'rindir. Ham mangulikdir. 如果天堂那么美好，你为什么现在不去天堂呢？ Turmadagi mushu bergan mushu turmushimni Allohning menga bergan eng katta sinig'i ham Allohning menga bergan eng katta bir
yaxshi bo'lgan bir turmushi. 你没有觉得你受欺骗了吗？ Pushaymon qilganimdan titma bulab o'tqa tushib, kavob bulab o'lib ketganim so'mlik. 你相信有一天你还是会转变的吗？ Har kuni attigini qo'pab 100 qatim Allohdan qattiq sig'inib panoh topayapman, ashundaq o'zgarib ketib qolishdan. Dilnour Guanfangbao est officier de police. Elle est aussi conseillère psychologique dans les prisons. Elle fait des recherches pour savoir pourquoi les jeunes sont des cibles faciles pour les extrémistes et comment les ramener à une vie normale. 我们会发现有一部分罪犯，他是非常顽固的。那这正好也就是那个反社会人格的一个特征之一，它就是不太容易改变，就像是一片盐碱地，板结的盐碱地，在这样的盐碱地里，你是种不出什么庄稼的。那这部分人呢，他可能既渴望，他又要把你往外推，他对那个极端宗教的那个狂热的那个追求，它是一种扭曲的状态。那我们在咨询中，我们就会去跟他一块儿去寻找。那我就会跟他不停的，我让他回到现实里。他以为他追求的那个东西是他需要的，我们要给他建立一个链接。那这个时候，这个咨询师带来的温暖，他会慢慢的去内化。他们可能会第一次认识到，哦，原来我还不了解我。如何避免这种像刑期结束以后又回归社会的人重犯呢？那他走向社会以后，那可能家里要重新去认识他，重新去接受他。那么社会可能也要给他提供各种各样的一些机会，就业的、接受教育的、技能培训。仅仅在我们监狱对他们进行这样的一个工作是远远不够的。现在就是真正认识到自己我真的是一个无知傻瓜。我就不断的和他进行谈心谈话，这一块儿，我想的是从他的这个情感方面和法律的这个认知方面入手。之前我认为这个法律这个词语是一个离我们的生活是特别遥远的一种。我更希望的是他们自己能够真正的从内心能够有个蜕变。我所向往的那个天堂也是虚构的，它就是一个毒瘤。我认为真的要严厉打击这些非法的这些的一些传播的这些不良信息的输入。我最对不起的就是我妈妈，她对我抱的希望特别大。我就是想做一个好女儿。我是一个警官，但我更像一个老师。我要把这些误入歧途的这些孩子、这些学生，要把他们拉回来。我们不要怕这个一次一次的谈心谈话没有效果，我们自己不能放弃。我们要坚信，他们一定会改变的。最近身体怎么样？最近身体特别好。视频会见开会。爸爸工作吗？啊，妈妈过去看。妈妈和哥哥来。啊，哥哥见了。他们都挺好的。啊，一定要给自己更多的信心。谢谢教练。我们乌鲁木齐市是自治区的政治、经济、文化中心。那么敌人的破坏，他也瞄准了乌鲁木齐。Certaines affaires n'avaient jamais été rendues publiques. 这就是1211一个专案，但他们准备在乌鲁木齐在多地要搞爆炸、砍杀。如果这个案件不打掉，可能乌鲁木齐就这个是一个暴力恐怖团伙，他们家里面人基本控制了这个团伙。2个女儿也参与了，他爸爸是头目，2个女婿也参与了。他们在发展了10几个人，他们准备把那煤气管搞个炸弹，把那个车要准备开到那个友好商场里面。我们打击的重点到底在哪里？提前破掉，有没艰难破掉，也是最难的地方。我们付出的代价太高了。特别挑战的是他们在暗处，他们时刻可以看到我们的行动，
但是我们看不到他们的计划。如果是我们软了，可能带来更多人的死亡，也是学的教训得出来的经验。在乌鲁木齐多美丽，团结复兴，我就希望这么一个乌鲁木齐。Rotan est l'une des régions les plus touchées par le terrorisme au Xinjiang. Mourad Cheribjan nous montre les armes saisies. Il dit que de nombreux jeunes ont subi un lavage de cerveau. Des infiltrés, surnommés gens à deux visages, ont réussi à exploiter le système. 极端思想的渗透，形成一个氛围。其次呢，是我们这个内部的两面人，对他们已经暗中勾结，对他们创造一些环境。这个展板就是我们在这个重点这个职位上的一些两面人，特别这个是在保东，他是一个长期潜伏在我们这个体制内的，隐藏比较深的两面人，对我们这个很多这个工作带来了很大的一个阻碍。他是我们公安民警出身，他也在这个工作当中包庇了很多这个民族分裂势力，最后和民族分裂势力和境外恐怖势力已经勾连，里应外合，让他们这个势力上不断的扩张。一切都像，就像我说，做了场噩梦，一种无底的深渊，自己越陷越深。Shirzad Bawoudoun est devenu enseignant à l'école de police du Xinjiang après l'obtention de son diplôme en 1988. Mais il a demandé sa mutation à Rotan, d'où il était originaire. Même à l'époque, il avait certaines ambitions. 老牌对分裂分子大肆的传播民族分裂和宗教极端思想，助推这种思潮的蔓延渗透，所以当时是考虑回去。就说在这方面看看自己能够发挥哪些作用。Lors d'une opération antiterroriste, Shirzad Bawoudoun a été blessé. Il a reçu le titre de héros de l'antiterrorisme. Pour cela, il a été promu à la tête de la sécurité publique du district de Moyu en 2001. 有了职务，有了这个平台，就想着一直在探索、思考，所谓的有自己国家的梦，对一些宗教极端思想的头面人物开始主动接触。Shirzad Bawoudoun a choisi Ablajan Bakri. Il 他说的话，他讲的一些理念，都是有宗教极端思想的内容。在这些方面，有很多情况我是知道的。من 2005 yili jamaga jin xatib qilingandan keyin shuning bilan mening keynimda ancha muncha gap qilayotganlar ovib qoldi kishini. Shu vaqtida Shirzad Bawoudoun nailik hukumatning hokimi bo'lganlikdan ularni turli jihatdan endi besib meniki keynimni gaplarini endi tugatdi endi. 开始利用他，通过他对新疆群众为我所用。他当时咱们这个清真寺的哈提普，然后他也这个利用这个江津台，要这个宣扬宗教极端思想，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歪曲真正的伊斯兰教育。我记得我们这个小时候的这个时候，咱们这个某一县的这个宗教极端思想很深，说是什么不让跳舞，
葬礼上不能哭，这个国家给的房子不能住呀，还有这个身份证呀，还有这个人民币都不能使用。当时呢，我们的一些交警人员，他们有目的的让他们的孩子送到地下交警店学警，他们给孩子们宣扬宗教极端思想，好多的这个年轻人走上了犯罪道路。那种谬论蛊惑他们，驱使他们，就是实施这个暴恐活动。 buningda Sherzod Baudunjoniki alohida mas'ullik bekan deb bildim endi. En 2003, Ablajan Bakri a présenté Sherzad Baoudoun à Tahir Abbas, un membre clé du mouvement islamique du Turkestan oriental, ou MITO. Ce dernier est considéré par l'ONU comme une organisation terroriste depuis 2002. En 2004, le MITO a changé de nom en Parti islamique du Turkestan, ou PIT. 他讲他在那儿主要是从事导游，主要和那儿的当地有个叫东伊埃及分支，和他们有联系，就想着有自己的维护住自己的国家，糊涂愚蠢。 En contact avec le MITO, Sherzad Baoudoun commençait à agir. 做任何一件事儿，你还得先经济基础。所以当时我就考虑这个奥林媒体老大、老三两兄弟作为我扶持的对象。 Sherzod Baoudoun akamga o'zining yurti Qarqash bo'lgandan keyin sizlar o'sha Qarqashga kelib ishlayman. Mablag' sarflanglar, mishada taraqqiy qilsanglar. Men mishada bo'lgandan keyin men darhol turlar bilan sizlarni qo'llab qilib 我现在反过来想，就Sherzad就是鼓动我们在莫一下搞这些企业呢，他有他的另一个目的，但我们一直在蒙在鼓里。 Avec l'aide de Sherzad Baoudoun, les deux frères ont vite réalisé des gains et leurs affaires ont commencé à prospérer. 这些经济往来的这些4个公司里面，只有3个公司，房地产、丝路客运，还有加气站，这3个呢，每个公司呢就给Sherzad给分了50万的股份，经营状况呢特别好，目前为止就是说每年的分红每年给他降，他需要钱给他拿过去，这些事就这样子延续的。 En 2011, Sherzad Baoudoun a été nommé directeur du département du travail du Front Uni d'Urumqi. Selon la police, il œuvrait secrètement à la propagation de l'extrémisme. La même année, il a encouragé les deux frères à aller en Égypte et à rencontrer Tahir Abbas. 12年9月份的时候，我弟弟通知我，他那边老婆生了娃娃，就让我去，召集了将近30个人。这里面呢，就是我们原来见过的塔伊尔也在。其中有一个人呢，那就说，为了新疆的独立，建伊斯兰哈里发国而奋斗。我跟那个阿布莱蒂这个谈话的过程中呢，发现说的就是说他跟其中有些人呢跟他关系特别好，他们呢就是东运组织的骨干，完了以后呢，他想加入他们的组织。我说这个塔伊尔当时跟这个Sherzad认识，肯定Sherzad知道这个组织的情况，毕竟他在公安干过。不行，我们回去问下Sherzad。我听了，我觉得他们也是找到我希望他们能够见到的，或者找到的组织。Sherzad说：“那就对了，你们放心的加入这个组织。”就是他们已经给东印这些人给了1000多万。Sherzad就顺便就问，就说我那个汽车运输公司的那个50万的股份现在有多少了？完了我说股份加这个分红现在有120万了。他说你把这个120万呢交给塔伊尔那些东运组织的人，让他们当警费。老大老三说是在开了
买了个200平米的房子给我。我说我现在出不去，那就退休以后这段时间就给他们用。说完这话以后呢，他就再次的强调，我跟你说，我们给你说的这些话呢，不要给经理给第2个人讲，要保密。2013年，组织了一个会议，他们号召这个维吾尔族的这些学生呢，他们还要派一部分人到 IS 组织参加 IS 组织，参加深战，就是让他们在战争上呢顺脱训练，以后让这些娃的一部分人回国以后做一些更大的下一步的行动做计划。şu teşkilat kilomenki cihat ticaret terbiyeleş sınıflarga qatnaştırdım. Ola keyinki Şarkı Türkistan teşkilatlarının varasıyla terbiyeledi. L'enquête de police montre qu'une soixantaine de jeunes Ouïghours âgés de 14 à 18 ans ont été envoyés à l'étranger par les 2 frères Abdimit et Abdouéhet. Certains ont rejoint le prétendu groupe État islamique, d'autres sont rentrés au Xinjiang. 说将来新疆要是被解放了，把谢扎提呢推为东突厥斯坦的领导人。推选我成了新疆的这个东印新疆的负责人，结果以后还要成领导人，我很激动，很高兴，糊涂。那他就说，你们在国外活动，在国内呢要低调，要保持保密，不要有些公安部门盯上，要学会忍耐，要登记会。Selon la police, durant une visite officielle à l'étranger en 2015, Shirzad Baoudoun a secrètement rencontré des membres du MITO à 2 reprises. Il a révélé des informations concernant la lutte contre le terrorisme au Xinjiang. Et Shirzad Baoudoun avait sa propre stratégie. 打掉已经浮出水面、已经暴露的其他的一些参与、涉嫌或者讲一些发展对象没有列入打击。一方面，它重新形成体系以后，又可以成为我打击的一个好的借口；另一方面，又能保护其中一些。这种结果就导致这个屡打不进，死灰复燃，而且这波体系打完，它的根就像割韭菜，割掉一茬以后，一茬又冒出来。对暴恐分子一种激励啊，因为我们就是平时很难发现，但是暴恐分子、暴恐势力，他已经知道在我们这个队伍当中有他的意愿，这样的话，他对干任何事儿，他非常大胆。Men unda o'ylab baksam, Shirzad Baoudoun mendan ham izchil foydalanib kelibdi. Uning maqsadi ham shu meni Qaraqash noyasida oldiga chiqish orqali diniy sohani kontrol qilib， 我们在一个船套上，我们始终没有看清这个舍萨提的真面目，应该早一点把它解决对了，但我还是没那样做，没有得这样做。我自认为我的很多做法也是比较隐蔽，而且城府很深，或者讲很多做法不容易发现，但是梦总会要醒的。那我们首先把我们内部的200人我们先铲除，你不铲除，你这个反恐工作，你永远会达不到这个我们铲除这个土壤的目的。Mourad Cheribjan dit même que le terme « personne à double visage » ne convient pas pour décrire de tels individus. Ils sont l'ennemi dans l'ombre. En 2016, on rapportait des erreurs dans les éditions 2003 et 2009 des manuels scolaires en langue ouïghour pour le primaire et le secondaire.
Une enquête a ensuite été lancée. Cheida Youssouf, qui a travaillé sur ces manuels, nous a montré ce qui pose problème. 这是我们之前做过的图书，这些教材里面有很多问题。当时我参与的是03版的小学部分的封面设计，以及有些插图的上色。比如说这个图片，这国徽是东土斯坦的共和国的一个国徽，它出现在这个教科书里面，本来就是不对的。这个它是7个月娃的英雄，一个姑娘，这样的一个虚构的一个故事。当时的那些汉族的士兵，逼他们逼到那个山崖，然后跳那个山崖跳刺的，为了他们就保卫他们的家园什么。民族仇恨了，对那个啥学生的也是一个不良的一个影响。很不可思议。想起来有的时候，我觉得也是特别的害怕。Une enquête montre qu'à partir de 2002, Sattar Saoud, alors directeur du département de l'éducation du Xinjiang, a mis en place un groupe spécial pour les activités criminelles. Il était constitué du directeur adjoint du département de l'éducation, des 2 présidents successifs de la maison d'édition de l'éducation du Xinjiang, ainsi que de 2 éditeurs aux convictions séparatistes radicales. 党和人民赋予的权利，把我的这种民族情绪，甚至一些极端的错误认识，传播给更多的维族人，从思想上控制他们，从小来影响他们，让他们成为分裂分子。2003年要编写维吾尔语中小学语文教材，我担任自治区基础教育课程改革领导小组组长，我就想机会来了，我就给阿里木匠、阿卜杜尔扎克安排这些事情，我就多次与他们商量，向他们交代编写教材的事情。他说这次编写教材是一次很好的机会，一定要按我们的想法去办，培养我们的接班人。我挑选了有一定影响的亚历克如子、外江乌斯曼2人进入编写组。我告诉他们，要在教材中多加一些反映民族压迫的内容，主要是反映过去悲惨的故事，多加一些突厥英雄的内容，特别是反抗国家、追求独立的故事。那么这一个教材呢，审查完了以后，发送到各个学校以后，我想，肯定有好多老师借题发挥。完了以后呢，就是一些煽动民族仇恨的一些思想。Quand Tahir Nassir a succédé à Abdourazak Saïm au poste de président de la maison d'édition, il a poursuivi la ligne éditoriale. 当萨塔尔和阿里木匠他们拉拢我，向我表露出借编写教材宣扬一些宗教极端思想内容的时，我内心是激动的，也是心里清楚的。美术编辑应该是全负责他每边工作的，但是到这个09版、这03版的时候，就是他的文字编辑，干涉，就是美术编辑的工作比较多。03版和09版文体教材的责任编辑瓦提江乌斯曼和亚历克肉兹2个人，同时担任了教材编写者、责任编辑、初审人员、终审人员，然后校对人员，同时担任了好几个工作，所以这个违反了教材出版流程。上面领导是一手策划的，他们是执行者。Selon la police,
Sattar Saout a agi de son propre chef pour déterminer le contenu des manuels. Yalkun Rozi et Waïdjan Osman ont reçu pour instruction de fabriquer du contenu aux idées séparatistes pour les éditions 2003 et 2009 des manuels. 小学维吾尔语教材，这个松土到位，宣扬着反伊斯兰主义和反突厥主义思想。他介绍这些人物，意思就是让孩子们要从国外寻找自己的文化起源。 这个03、09版问题教材大量包含了血腥、暴力、恐怖、分裂思想的内容。他想通过改变历史，通过歪曲历史，给学生们灌输分裂思想，讲这些故事，增加民族仇恨，达到分裂祖国的目的。这种教材。 来要引导的话，第一，他们的国家的认同感，就是模糊或者下降；第二，他们也会受到这个双反思想的影响。教材应该包括那些国家的国旗呀、国徽、国歌那些内容。这个教材里面一点内容关于这方面内容一点都没有。 Lors de l'enquête, on a trouvé en grande quantité du matériel incitant l'extrémisme dans les manuels scolaires. Ces derniers ont été utilisés à l'échelle régionale pendant 13 ans à compter de 2004. 因为他们从小学到高中一直是用的这个教材，那就是肯定是潜移默化的。有些人可能是中毒，可能比较严重，甚至到他们就是犯罪的那个道路。不管是75事件，还是之后发生的暴力、恐怖事件中的相当一部分参与者，是我们培养出来的学生。我认为，我们害了这些孩子。 Aşı tuluksuz vaqtida müşterisliklen uyuş jarayonida men bir millatim uchun taqib baqsam deb o'zimdan bir xil arzuyim bordi. Shu vaqtlarda shakllangan. 三国时期，他们这些年来在意识形态领域一直搞这个教育、文化还有宗教这一块，一直在渗透。新疆暴力恐怖案件不断上升的原因和这个有密切的有联系。 Pour Kadir Mehmet, le plus grand danger vient souvent de l'ennemi intérieur. La guerre dans l'ombre se mène sur plusieurs fronts. Kadir Mehmet souligne que l'idéologie n'est qu'un champ de bataille parmi d'autres. Souria Miradam a été responsable d'une partie des éditions 2019 et 2020 des manuels scolaires. 这是1年级上册的维吾尔文语文教科书。 上面有国徽，国徽用维语说是 Devlet Gerbi， 有国旗，用维语说是 Devlet Bayraqi。后面有，我们是中国人，用维语说是 Biz Jongoluk。这是升旗仪式，用维语说是 Bayraq Çıkarış Murasimi。除了维吾尔语，还有。Souria Miradam explique que les manuels en kazakh et en kirghize ont le même contenu. 我们传递给学生什么样的信息？想通过这些图片，意识到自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公民，意识到新疆是祖国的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这些教材
让学生远离极端思想，让他们健康的成长，成为对家庭、对社会、对民族有用的人。互联网，它真是一个没有硝烟的战场。我就是一名特战队员，我通过辨别他们、处理他们，更多的避免青年群体不要误入歧途，让他在互联网上消失。我觉得我们的工作非常有意义。东一运的爆孔音视频，它面向我们国内，特别是新疆，是有针对性的。这里面招募的对象，大部分都是青年群体。这个爆孔音视频呢，它具有一些隐蔽性，他们把这个爆孔音视频进行一些包装，比如说加密的方式，在一些很难发现的渠道里面进行传递和交流。同时呢，它有些还进行伪装，它是一个正常的视频，播放到一段突然就切换到爆孔音视频的画面。Abdou Weli travaille au bureau d'information de l'Internet du Xinjiang depuis son établissement en 2013. De par son expérience, les documents en ligne peuvent être classés ainsi: prêche, entraînement, fabrication d'armes, ayant pour cible les groupes spécifiques comme les femmes et les enfants. 08年以来，平均是每年是10部左右。到了2012年以后，这个上升态势出来以后呢，每年到现在都是200-300部左右。这个爆孔音视频实际上就是他们的一个切入点。他采取类似于传销的这种方式，不断的对受众呢进行这个洗脑，洗脑了以后就参与到相应的这个爆孔活动当中，通过爆孔活动达到以最小的代价产生最大的影响、最大的这个破坏这么一个目的。La lutte contre la diffusion de documents visant à la radicalisation se mène depuis une vingtaine d'années. Selon Mirzat, officier de police, près de 90% des jeunes impliqués dans les attaques terroristes regardaient de tels documents. Leur source principale se trouve hors de Chine. Elles viennent principalement du mytho. 这些爆孔音视频呢，往往它又是披着这个宗教的外衣来进行宣传偷换概念，来达到它不可告人的目的。通过这几年的这个观察来看呢，从制作手法上面，他们是专业化、团队化的在操作，由原来的这个有专门的发布的这个网站，转变为社交软件，点对点的这个聊天软件。像我们这些剪裁硬盘呢，这个量最大，然后其次就是用来传输的这个 U 盘，包括多媒体卡、手机呀、平板电脑，各种剪裁都有。像这些就是我们14、15年在办理案件过程中收缴的存储爆孔音视频的存储介质。它们的内容是从哪儿来的？都是从境外下载的。像这些就是很多的这个光盘的一些存储介质，都是这个非法宣传的爆孔音视频的内容。Les jeunes sont toujours le cœur de cible du recrutement. Sharq Turkiston tashkilotiniki badan mashqi qilgan, bomba yasagan yerlarni qo'yib berdi. Sharq Turkiston islom diniy tashkilotiga qatnashsa deb mushuni yaxshi o'rgangandan keyin foydasi bo'ladi. O'rganib bo'lgandan keyin Shinjongga borib jihad ijrot qilish to'g'risida gaplarni qilib. Dolkun Yalkun s'est rendu à l'étranger pour se perfectionner. Là-bas, il a intégré le mytho.
En 2019, Dol Kun a été condamné à une peine de 7 ans pour incitation au terrorisme ainsi que d'autres crimes. 思想慢慢被侵蚀。当时想，可能我身边这些不信仰宗教的人，那他就是异类。我现在认为，思想上的这种危害是更大的。你思想上的这种影响，对别人的影响，那是潜移默化的。受到这样的宗教极端思想的影响之后，这种实现人生理想的这种道路，变成了在这个宗教思想上，以这个为主，去实现自己人生价值的这样一个倾向。我感觉自己曾经所做的一切都很不值。你能帮助他们做什么样的转变呢？去把我现在的这种认知去讲述给他们，然后使他们能够内心也能有一个思考。通过我们这些教训，大家能够去重新树立自己的一种对未来生活的新的一种思想。Des filles ont également été recrutées. 他们都是跟我一样，就最初就是好奇，然后就单纯的去念《古兰经》，但是慢慢的，他就会就是一等加一等的，一级加一级的给你注入。我起初就没感觉什么，然后但是里面的氛围有点不对，就是黑压压的一片。看视频，然后各种训练，然后去什么国家那样参加这样那样。我一辈子不后悔他回来。如果你没有回来，现在会是什么样的？现在可能我人都不知道在哪儿了。他调皮得很，不过聪明得很，懂事。起初是恨我自己去那里，慢慢的就是听了很多以后，我就判断出。他们应该就是别有用心的，不然他们不会就是免费的给我去教那些，然后先是用美言美语跟我讲，后来就说你必须穿，你必须做，然后慢慢的，可能我在那里待的时间长了以后，我可能也会变成后来的那些。就是我恨他们把我们的女儿都带坏了，就是有一种被骗了的感觉。然后我就对他们特别恨。他每次给我打电话说想念我妈妈，想念我妈，我妈赶快就回家了。我就特别后悔。生活最大的意义应该是什么？在正确的道路上去实现自己的人生价值。我觉得这也是《古兰经》当中说到的，让人们去从善，去与人之间的一种和谐交往。你敢面对这个事情吗？我完全可以面对，因为我自己已经错了，我不希望更多的人错下去。你不怕这个事情给你带来不好的影响？我不害怕。Күндә акшам уйкыган вакытымда улар төшүмгә керде. Үйдәкеләрем белән тамак yap, кушал курап үтәп төшүмгә керде. Күләрем белән биллә уйнап. Aka дәшләрне бәкмү сагындым күләремнең. Мәмма мәктәпләрдә үземнең мәктәбендә укыгым келdi. Burunqi dostlarım bilan o'ynag'im keldi. Shunchalik o'ylagan bo'lsam-mu, lekin men jinoyat o'tkazdim. Turmoq edim. Ikkinchi bu fursat kelmasi ketdi. 我和那个萨雷达走的那些人，如果他们没有的话，就是我们过今天生活。我对不起他们。给我帮个忙，给我说话。他牵挂的孩子已经长大了，他已经知道，我已经知道错了。Les
législateurs prennent aussi les causes et les conséquences à bras-le-corps. 我们新疆的这个反恐主义法实施办法呢，第7章就是教育管理，第38条、39条，就为我们职业技能培训中心它的存在，培训应该培训哪些内容，用什么样的方式，提供了充足的法律依据。世界很多国家都在这样做呀。那么我们也看到了，比方说像新加坡、像英国，它都有这样的方式帮助教育那些受极端思想影响的人啊，就包括教培中心，就是一个国际管理，就是你怎么样去教育转化它。专门出台了网络安全管理条例，对通过网络传递暴力恐怖信息，尤其是教唆暴力恐怖的方式方法这种犯罪，我们把它作为我们打击的一个重点。如果像那些互联网络的平台和网站，如果他不这么做的话，会受到我们就要追究责任。当我们看到一些年轻人实施这个暴力恐怖犯罪，受到刑事追究的时候，我们就感到其实他们也是受害人。是什么的受害人呢？这些暴恐音视频教唆的受害人，他自己没有去实施暴力恐怖，但是他却很快的让别人去干了这件事儿，所以就是基于他的社会危害后果非常的严重。那么我们国家刑法当中这一条，制作、传播暴恐音视频，我们就要追究你的刑事责任。就算我们把暴恐音视频截住了，恐怖主义和极端主义不会截住，它还会延伸出很多新的方法。恐怖不过是个手段罢了，所以我觉得它依然是长期的一个挑战。挑战的话呢，可能更多的是来自于境外。境外的这种无形的这种筛选的这一只手，一直呢对我们境内的群众造成很大的这个影响。目前我们采用这个发现暴恐音视频的源头，再对这些音视频呢做一些处理。在互联网平台，但凡出现暴恐音视频，我们能够做到第一时间发现它并进行拦截。我们原来可能只需要去关注几个点，现在我们要关注的是整个面，针对传入境内的这个渠道呢，进行这个切断。源头上应该是咱们，我们开展国际合作，包含这个国家安全之间的合作，通过国家安全之间合作呢，挤压这些暴恐组织在国际上的生存空间。只要它这个暴恐组织一天存在，那我们打击暴恐音视频的这个力度就不会减弱。根本呢，就是要铲除这种极端思想，让极端思想没有土壤滋生，这个才是解决根本问题的办法。这个10年没有发生暴力恐怖案件是我们前期工作的阶段性的胜利，我可以说是个阶段性的胜利，这个来之不易。我有2个孩子，但是1年里面补习300天，我没办法陪孩子，因为什么？我们肩膀上面的任务特别重。我就希望更多的民警的孩子每天能够跟自己的父亲一块度过。Le plus grand espoir d'Adil est de vivre dans un Xinjiang sûr quand cette guerre dans l'ombre sera terminée.
日雄鹰，在帕米尔高原自由翱翔。远蓝天下的新疆，阳光普照雨润故乡。愿你我永远坚守美丽的家园，何时安康？你和我打开心房，愿真爱洒大地一片阳光。把冬日冰雪融化，汇聚溪流成江和海洋。愿和睦草长炊烟，温暖着冰冷的胸膛。愿欢唱彼岸，耳际四合，奔腾不息八方，流淌吉祥。远蓝天